梳头算鲜花。来，给我进来，咋的？供了头啊？换着头就行呗，是吧？行。哎呀，哎呀妈呀，进口货呀！这翻着螺丝，这进口玩意儿可不便宜啊！请勿模仿啊！一号不行，最好垫点东西吧。好了，80块钱，我都嫌它贵。哎呦，走了。有时候亮，有时候不亮。量量电池啊，电池没事，打给你看一眼。这螺丝可得留好啊，这开关开不起来，有点磨损，小磨损。用这个行啊，这玩意儿可不好焊呐。必须好使。好嘞，这得起火，10块钱。这就没啥事了。慢点这个啊。哎呀，哎呦，开关坏了啊！这我说一摸着感觉不对呢。好嘞，20。哎，慢走啊！我这大家伙，哎呦我去！哎呀，不转呐！我扔这吧。开关也是好的呀，变线也好的。哎呦，又是钉子这儿，下去吧你！呦呦呦呦！蹭全是灰，这机器可能也用不住，这个也换了吧。啊，真沉的。搞定一个，20块。哎呀，第二个。哎呦，碳刷都打碎喽。还行，能对付用，到手5块。哎呦，线可够长的了。试试啊，不转。碳刷没玩上啊。完事，5块，来，好嘞，慢走啊。这不是钉了，针歪了，我都自己换的，换完不出针了。这也没啥问题呀，再装上试试。这儿变形了。再看看，射满了，没他妈好地方了。哎呦我操！这玩意儿好有点不对劲儿，把它换了。这回再试试吧。这他妈小，5块。这关不好使了，给个电就嗡嗡的。哎，这就别通电视了，直接拿表量吧。哎，现在好像还没事呢，试试。我到底太害怕了，是？他先对我使啊呀！要么你想保险点，咱就把开关换了；要么就是对付着用，啥事再翻病，啥事再说。再翻病再说。行。哎，这样的，来，麻烦一没事，不麻烦。哎，慢走啊！啥玩意儿坏了？哦，这儿呢。先看这角膜吧。开关坏了，都知道哪儿坏了。这两天我不用开了。真是开关的事儿。
这家烟得老大了吧？哎呦我，好嘞，10块，没充机了，不像没充机的样啊，试试呗。充机子卡死了。好了，回再出现这种情况不充机的时候，上签子，照个硬点的地方是铁还是墙啊，使点劲，就光就怼那一下子，把里边充气子怼回去就好了。啊，不用钱，怼那一下子就好。好嘞，哎，拜拜。行，让我给他看看那泵去了。他们压到4、5辆就不算了。借吧，正好我看看皮带去。这天是这个。哎呀，还想起来我这脑子不用拆这玩意儿了，这个差不多了。这个有吧？有，皮带这几都行吗？可以。那坏了吗？先换一个，一会儿换个头吧。换个气。这也是启动的。对，其实它才是开关。这个热的是卡，是吧？对 ，OK。一共40块钱。看这个，好嘞，继续。这完了，这2号轮肯定废了。完蛋！哎呦我，钻子也打碎了，这病别治了，这回家想吃点啥吃点啥吧。有请下一位患者。不是，这连螺丝都没有了，这废物利用。领先技术，免加润滑油，真好，那就不加了。这上我这蹭螺丝来了是吧？行了，白忙活。哎呀，看看什么病？钻子扇叶打碎了。哎呦，这打的靠边站，老妹儿，35杠6转子，设计的多恶心呢，就让你拉码下不去。来吧，阻止我，找着没呢？不在呢。我操！我得到了惩罚。我靠！完事儿，150，我都能买个新的了。用点好工具吧，一整成俩，还有呢。哦，这个就是把线换啊，换了吧。这套也不行了，用这个。这个完事儿，15，他没反应是吧？东城木田王，哎呦，这是个串儿，这个便宜100多块钱，这名儿挺硬啊。那这玩意儿没事，啊，线坏了，这会儿这灯都不亮了吗？这个多少钱？100多块钱啊！咱就说他这玩意儿从哪儿省的呢啊？也小200，180多。完事儿，15，吹上劲儿就丢段。哎呦我去，这是油是可乐呀！上手段，我操！哎，得了，这咋的？这还能要吗？干吧！哎呀，油箱也漏了，油箱都漏了还修吗？修油箱不用换，不加上。顾客是上帝。拜拜，来一套新的，太埋汰了。
哎呀，这开关也坏了。这不又变新的了吗？嘿嘿，60，我又能买个新的了，又录上了。啊，这两天跟这牌子可是撞上了，看看啊，哎呀，还带红外线的啊，高级啊。像是碳刷啊，也是1万个螺丝。这碳刷造的。完事5块钱，忙活去呢。哎呀，干吧。不管了，吃饭袋不着了。太热了。换一个吧，这头的都掉了。15分钟吧，你让那人。有点加不上油啊。好嘞，多少钱？10块，带着。好嘞，哎。你没来的，完我刚锅上都给掉了。这个锯是螺，哎呀哈！你要没拉我还有点招，你拉了就不好办了。没事儿，能整，只不过就是不好整而已。也不行哥，这板也得换一个了，这咣当了。经验多重要啊！任何情况下插电的时候拿起来再插。开关也坏了，帽没了，锁销就掉下去了，卡住了。搞定，15，还有个它，碳刷得换了。5块，这5块10块的，年底高低换个奔驰 E。哎呀，这老家伙又限时返厂了。哎，好事儿，这个没必要修了啊，这个电机转定子都不行了，哈哈，松口气呀，不转了啊。碳刷是肯定得换了。50。好嘞，5块，慢走啊。开关坏了。好嘞，10块。转转就他妈不认了。锤子都干掉了。好嘞，多少钱好你？10块钱。啊，慢走啊。Hello。我觉得找你家就不找了。是不是碳刷啊？量一下吧，线断了。搞定，15。这玩意儿咋的了？坏了不热了呢？你拿它干啥呀？把掐钻掉了。这好使吗？这有亮灯啊。老半天它也不热呀。不热。把这拿走，把这粘上去。
没啥事儿啊。哦，线掉了。哎，大哥，我整块电池送到海滨华府了，搬的用那个。你用原厂呢，还是咋整？还是我给你做？你随便哪个好使给我来哪个。好嘞，行，拿着自己粘去吧。电池15根。开盖。漂亮，老妹儿，赶紧联系个跑腿吧，一会儿下雨了。哎，完事儿。量一下，395、395、395、395、395，好的。搞定，130。这家里边螺丝秃噜了，上点手段吧。录播呀？不是啊，拍视频搞点副业嘛。这钻头废物一个了。哇，烫手！它还挺犟啊。总有招治他，一般这招都瞒着，就我这当面干。我得偷瞧瞧，这招都藏。哎，这就完事儿，10块钱，来个，好嘞。一转，碳刷坏了，又是保险跳了吧？剩这么多呢，可不，这个东西保护电机的。好嘞，10块钱。这也是碳刷，线坏了。这红角膜估计也用不长了，这碳刷我就不给你换原厂的了啊，用副厂的吧。接下来是线啊，从这儿折的。哎呀，5块。轴承，修好几个了2个了。这个外壳还有后边这个轴承都不行了。都有先后吗？这个轴承有，我得看看外壳去。有货。一个多少钱呢？这个外壳是40，轴承10块，这是50。给我拿个607。这个好像也是有点脖子这块的轴承应该也不行了，换。再给我拿608，这也烂了。好嘞，这个多少钱？这10块钱。妈，这要下呀，这是。慢点啊！